只要你年龄在30到80岁，无论男女都别喝它，因为这款芡实粉营养丰富就算了，饱腹感还这么强，你试过就会迷上它。经过多次实验，遵循君臣佐使的原则，精选出15种天然谷物，使用古法制作，坚持手工磨粉，喝起来口感更细腻，营养都是小分子，身体更容易吸收，每天一杯就能满足你整天的营养需求。别不信，芡实粉就是这么强。只要你们喝上1个月，你们就会感觉不一样，能深深体会芡实粉的好。特别是这款的薏米茯苓芡实粉，里面有薏米、燕麦、枸杞、核桃仁、茯苓、芡实、山药等食材，科学搭配，使用先进工艺，营养不流失，含有蛋白质、氨基酸、微量元素等营养，全家都能喝，年纪越大越能体会它的好。